妈妈这个把这不对，怎么改呀？就把几个的屎，几个的屎，这样式就行了。好，下回妈妈就这么摆啊。好。小屁蛋没画好吃了。现在应该可好吃了。是。我搅一搅。好，这是。谢谢。咱俩一人一个呗。好。那热的吃玉米好吃。好吃哈。那我不爱吃玉米。谁不爱吃玉米？谁呀？爸爸不爱。爸爸不爱吃。爸爸爱吃什么呀？爸爸爱吃豆腐。爸爸爱吃豆腐。乐乐都记住了。乐乐都记住了。妈妈要纸，谢谢。吃点茄子，给你吃点茄子呢。谢谢。妈妈，你干啥去啊？妈妈太热了。妈妈太热了。在哪了？大米快乐在哪了？你吃不吃学我吧？学我吧。我不吃，你吃吗？我不吃，乐乐吃。吃吧。这宝宝好吃。好吃。你都吃着。看。好吃啊。是。有些答案不用交代，岁月自然会给出答案。我喜欢简单的生活。妈妈做的茄子好吃吗？好吃。是。不争不抢不执着，每一刻都踏实的活。我喜欢简单的生活，
把日子过得